无意中和朋友聊天，我才知道，有些人买了房子住进去了很多年，连这个 filter 都没换过，就是这个滤网。如果是这样，那屋里的空气质量是很差的，而且对炉子的寿命也有影响。没准哪天冬天正冷的时候，它就不工作了，那是很糟糕的事情。按理说，这个通风管道过几年就要清理一下，如果不能及时清理，那你肯定要经常换这个 filter。我的这个管道已经5、6年没有清理了，所以比较脏。这个 filter 用了2个月就脏成这样了，那可想而知，几年都不换，那是相当相当脏的。右边是新的，白白的，左边2月就成这样了。现在这个炉子的结构很清楚，一看就知道怎么换了。这个是回风管，就是从各个屋子里抽回来的冷空气。这个就是过滤装置，里边装着滤网。过去老的有各式各样的，有静电吸附的，那么你要经常的除尘，要清洗。现在的就很简单了，一次性的换个 filter 就完了。这个是 furnace 暖风炉，是烧天然气的，通过火焰把空气加热。过滤后的空气送到 furnace， 通过加热以后，经过管道送到各个屋子里去。其实换个 filter 很简单，像这样的炉子1分钟就可以完成了。我们去商店里买的时候，货架上起码有3、4种。那么怎么去选？我主要注意2点。首先要注意尺寸，我这个是16×25，1寸厚。其次就是它的密度，网子越稀，过滤效果越差，但是空气流动好，电机的负荷就没那么大。网子越密，过滤效果越好，但是电机的负荷就要大一些。这个就要看你自己的需要了，你可以放1个或者放2个，或者买比较密的，或者问问商家看看他们有什么推荐。这虽然是个很小的事儿，但它对你的生活质量影响比较大。好，再看一下怎么换。